台币升值快讲7月了哈，最近好像稳定一点哦，甚至还有一点贬哈。那关税又冲击，又加台币，所以7月的制造业灯号连续第3个衰退蓝灯，砰砰砰蓝灯啊，所以表示不好了哈。那无薪假已经到了4863个人，今年来最多，尤其是机械设备业很惨啊，工具机啦、金属机电工业啦等等哈，那个打击比较大哈。因为我们要跟韩国竞争，跟日本竞争，甚至还跟美国的这个也在竞争。那龚明鑫说，今年不适用最低工资调幅，为什么？今年没有选举嘛，反正先存起来，有选举年再说啊。那网络说呢，现实其实比这个无薪假更惨，一堆人被逼着放特休假，我不说无薪假，我特别给你休，那就很惨啊，又没薪水啊。那工总理事长潘俊荣是说呢，为了劳工的权益，基本工资可以调，但是电价不要涨吧？你太很怕电价10月要涨啊，担心啊。所以呢，工总说第一个呢要推动都更围老都更，扩大内需啊。第二个呢，这个希望呢这个因应进出口的挑战啊，那排除各种障碍，提供台商海外融资啊，然后呢汇率要稳住了哈。那么另外呢要解决全面缺工的问题，一方面这边放假，一方面那边缺工，尤其营造业缺工缺得非常厉害啊，旅馆呢、观光业缺工缺得非常厉害。另外呢就是能源政策要检讨哦，然后呢工业电价要稳定啊，这是工业界的4大主张哈。那另外呢，新的经济部长龚明鑫他说要去拜委会立委，然后呢丢了一些LINE连结，所以你们自己填，你们什么时候有空啊？然后呢填拜会时间。那杨琼委员就说这是罕见的沟通方式，我们有时候会这样了哈，比如说好，我要请沈大的这个干嘛，我就3个时间哦，你是不是挑一个，或是他给我3个时间哦，然后我挑一个都可以了，我给他3，他是给我3，但是对立委一般来讲比较少这样啊，打个电话啦，或是请个这个联络员去联络一下啊，比较好了。那你三个你挑一个哦。那另外呢，这个龚明鑫现在致歉了，说啊，谢谢，这个不太礼貌了，好，尤其你第一次哈。那另外呢，这个有周刊报黄仁勋为什么闪电来台？那些老沈说为什么突然跑来了？说替川普传话施压台积电哦，我们以为他只传话说不会叫台积电去投资啦，哦，不会叫你去这个川普不要在你这边占股份了，但是要施压台积电。那施什么压呢？台积电说与事实不符，没有跟我们施压了，没有施压了。我们看一下。因为最低工资它是一致性的，它没有办法，就是说个别产业有不同的最低工资，那关键就是在这里。但是每一个产业它今年遭逢的景气落差非常大。关税新台币双重干扰，明年最低工资有没有望连时涨？经济部长龚明鑫喊话：过去的公式今年不适当。传产高科技业景气差很大，但最低工资又不能个别涨，怎么调整？还得尊重审议会决定。产业界看法也不同。调整工资是合理的，你不能说不调它怎么活？所以调整这个物价给一些员工。我认为这些老板、这些公司都承受得起。龚总理事长潘俊荣举双手赞成，毕竟物价一直涨，薪水没跟上，百姓生活冲击更大。但商总理事长许书博说，现在要求调涨最低工资，对产业负担更重，工厂开不了工，最低工资调再高都没用。最新公布的无薪假统计来看，一共245家企业，4863人受影响，创下今年来最多。其中制造业无薪假最严重，以金属电子业中机械设备业最惨，无薪假2045人是重灾区。关税汇率冲击持续，影响台湾经济。来，龙吉兄，到中南部怎样？我们在这里经常谈到产业跟我们的反应哈，我很慎重跟左院长还有彭启明部长呼吁一下。大家都没有这种准备。坦白讲，今年被川普搞得全世界都在快速调整整个结构。我记得在赵大哥的节目，我们讲这些企业的老板，他现在还有一种说我要有江湖道义的一个心。为什么？因为员工跟了他20-30年，他都可以说我让到不盈利。甚至少亏一点，然后政府给我一点点补贴，我都能撑，尽量撑。好，结果呢，现在台币
回来一点点比较稳定。这些汇率被吃掉了，基本上就在他们原本换汇的结汇的那个 range， 它的 absorb 里面了。哦，这一点还好。那关税也没有谈到那么好，但也没那么差哦，刚好就当时他们美国拜啊跟他讲，就你们大概25%，我吸收一半，那20%一样，我也吸一半嘛。那20 plus 就有的是24，有的27，有的28。好。现在是问题来了，我们整个在竞争的过程，无薪假慢慢，我说当无薪假只要一启动，我跟你讲就会一发不可收拾，因为大家本来还有一种说不要我先开头，因为这些老板都是相识20-30年以上了，那每个老板背后都有几百个、上千个员工，大家都在想我不要成为那个破口，可是我们的部长。各位看看，这8年来，民进党执政啊，我们的碳税啊，几乎是毫无动作。将近3年前，在庆户案呢、内雷建的庆户案的大楼2楼还成立了碳权交易中心。结果现在彭部长说，他今年他一定要课碳税，你怎么会选在这个时候？就大家面临关税这么险峻的时候，你还要课碳税？所以我跟彭部长。还有跟院长在跟你请命啊，刀下留人，因为你可以有启动机制，启动课税的机制，但是你要有1至2年的缓冲期，否则你现在跟整个关税的结构，人一样差大咪啦，哥底啊啦，人家不会说是美国造，就变成你政府没有办法将心比心啊，所以这个命令一出来，我个人觉得也会。对这些企业家啊，是雪上加霜的。所以当总统选择不换阁揆，那换了部分阁员，而选择去挑战柯建铭，我认为也不需要。哦，你既然要留卓荣泰，我本来对卓荣泰很有，因为我大概4月份就希望他在520请辞，让总统有更大的空间嘛。那我认为卓荣泰的个性不是那种西低定点硬要怎么样的人啊。后来。上个礼拜，赖总统总算出来证实，卓荣泰多次请辞嘛。那既然你留了阁揆，你就不需要再去斗柯建铭。坦白讲，没有必要说推给谁，但这符合清德兄的个性。所以这个时候啊，你应该就是往前看。那如果你的新的，就等于一个新的内阁，在此时此刻，关税尚未谈定，而且。郑丽君说我们还可以有机会，现在都释放这种信息的时候，你再把一个碳税就说一定要往前走，一定要课征，这个时候对这个新的内阁会是一个新的打击。来，书伟。昨天晚上我们内科的理事长交接的晚会嘛，那我有参加，那遇到非常多内科的企业厂商，里面很多都是有制造业的，也有科技业的哦。那还遇到一个汽车的大品牌的老板哈，那我就问他说，这2个月汽车的销售量很惨哈，他就跟我比了一个手势，我吓到。港口有3万辆啊。对，然后不止这样子啊，他说他们已经拉回来自己的仓库，因为港口放不下了，然后。总公司这个海外的总公司还要求他们每个月要再进多少量哈，因为业绩够大嘛哈，所以他们现在就很惨。他就问我说：“如果我们自己补推货物税，你会买吗？”我说也不会。他说对，因为一切未定的状况之下，不管是货物税、关税，或者是其他的这个措施，消费者永远会在等，会不会有更便宜的？我现在买会不会吃亏啊？哪怕业者推出这个优惠补贴，他也是在想说，说不定我蛋我够小哎。所以当关税战不确定的情况之下，第一个订单延迟，我们这一次很多无薪假啊，这个劳动部统计已经4000多个人了，无薪假，这也不包括什么有逼你特休的啦，逼你3休的啦哈，甚至我还听到一个传统产业的老板说，我现在都叫我的员工轮流来扫地，工厂没有开工啊，可是不想申报无薪假。就来大家来扫地啊，变扫都要把工厂变哈。现在就是产况，不是没有订单，而是说你税不确定，我不知道怎么定价，然后海外也先不下订单，因为不知道自己要分多少哦，这是很惨的状况。台积电，大家知不知道台积电最近利多不断，但是股价不动。它利多是今天一个最大的新闻是，它的晶圆代工的市占率占全球的70%
这是一个多可怕的市占率。第2名呢叫什么？叫三星，你知道它只有多少？7.3，我们是70，三星是7.3，这么大的利多，为什么台积电不动？因为川普或是谣言不断的说，川普要对台积电继续下手，又要入股，又要分润等等的，所以台积电很多政治干扰，然后政府也一句话都不出来吭声，说台积电别惊，我们会帮你挡住川普的不合理要求，也没有哦。平时没事的时候就说台积电是我们的护国神山，然后有事的时候就台积电自己挡，哦，所以你说关税谈判到现在，到底叠加关税会不会取消？到底20是不是最终的？很多企业界都已经认命了，就是你给我一个最终答案就好了，我就知道怎么做。但是我们的政府居然连一个最终答案都给不出来，那这是什么样的政府？休息一下再回来。好，现在民进党政府这个任命了3个国安会副秘书长了，哦，2个37岁，1个36岁，啊，那林非凡是原来的啊，37岁啊，赵怡翔，然后另外一个李问啊，那说没有超过37岁啊，那有人就说哦很年轻，有人就说呢哇没经验啊，那到底怎样啊？看你怎么看了啊？我觉得30岁也还好了哈，你不能说太年轻了哈。那但是呢，就是国安会到底有多重要啊？这个我问过，当过他们什么副秘书长啊等这些人，他们就是给总统的国安的建议、咨询建议啊。蒋纬国在这个后来的时候呢，他常找我去，我不懂为什么啊，就常找我去，常常一起吃中饭。他以前就跟我讲说，我今天李登辉找我就去了，报告进去以后呢，3分钟出来，国安会秘书长就没有了，李登辉说你不要做了，他就出来了，也没讲别人哦，国安会没有。所以到底有多重要，我也不知道。这总统认为重要还是重要，总统认为不重要还是不重要，看给你什么任务吧。哦，所以现在要强化国际形势啊。那另外呢，这个所以赵怡翔、李问担任国安会的副秘书长，郑俊生接总统府的副秘书长，说这人是民调专家啊。真的，民进党好好加强民调。这次呢，在大罢免之前，他们都说会罢掉很多国民党，他不是骗，他真的民调做出来是这样。他认为会罢掉，哦，柯建铭呢，在不久之前还跟我一个朋友说，保证你罢掉10几个国民党委员，就出来是这样子啊，所以那个民调显然是有问题的哈。那所以有人说他们会不会专业不足了哈，这方面经验不够啊。联合报是说呢，国际局势是动荡的，国安人士欠开阔的格局啊。那另外呢，李鸿源说，内阁改组还是有危机的，所以呢，2026年这个赖清德会很辛苦了，因为你强将手下无弱兵，说你将不强，下面兵又弱，你这东西你内阁这个钻起来就很辛苦了，而且现在又说说这个国安跟外交在抢驻美代表。国安会当时呢说是徐世检会去，然后外交部马上否认说还没有，美国没同意哦，所以呢，而且呢说现在呢干的也不错，干嘛要换哦？派到这个西班牙干什么哦？所以呢说国安系统跟外交系统在角力，看看到底呢谁能够抢占外交的重要的位置。我们看一下，不会改变我的心，为原住民争取福利，所以我今天有跟他们讲说，我要的是效率，就是民间的效率嘛。会持续推动现有政策，不排除未来与运动部强化合作。而面对质疑，说是因为自己曾参与大罢免宣讲，如今才有官位。没有吧？不会吧？那我以前总统在选举跟立法委员在选举里面都看过我站台啦。我不会说，因为那一次的罢免去演讲会，我从来没有，我不求官的，我没有求官。强调是来做事的，陈奕迅证实当初是接到卓荣泰的电话，只是叫我说到办公室吧。何时我是觉得这个时间不是这么重要，但我也吓了一跳，是做这个工作，我也讲得很白，我不会求官，他也知道我要做事，那我没有一口答应，我一段长时间的思考。你想了多久？这个算是蛮成功的。期盼外界给点时间，承诺会尽快上手。另一头总统府发言人李问和台北市议员赵怡翔接任国安会副秘书长，共同为台湾的安全与外交
来打拼努力。与选区民众查叙，另一头的李问发文贴出马祖北干秦壁村精神标语，争取最后胜利，说自己定会全力以赴。加上林非凡，如今的国安会副秘3人，平均年龄不到37岁，有声音质疑能胜任吗？大部分的国家都会是以大家的能力工作的内容然后大家是不是能贡献付出，不会将年龄作为一个主要的这个区别了。团队增添新战力，也盼着是即战力。的关系好，老沈怎么看？国安会不，我也觉得这个人事因为我不敢讲说年轻不好，因为我年纪太大了，对不对？现在上电视大概我最老这个社会年纪大不值钱你不能说他们都36、37，大概嘴上无毛，没有经验，怎么管这国安大事？那跟我们比较熟的，其实是赵阳，对，他就是我们常常叫他口译哥嘛。但是口译哥的资历其实也相当的不完整比如说他去驻美代表处做政治组长，政治组长不得了的位置，你知道，很大的，但是他干不了1年回来了，他回来了应该是政府另有任用但选文山的议员，这个是很奇怪我政治组长不干，我外交这条路不走了，我要去文山选议员我就觉得这条路你好奇怪那果然做没多久他又不干了，那原来就是要做这个位置。那国安我们目前台湾的处境，你说国安可以很重要，也可以说一点都不重要，就掌握在很多人列强的手中，由不得你那3个人的年纪都轻，而且其实他们的经验，外国的经验，比如说有一个李问的父母亲是在新竹，恐怕是大学教授，但是他出生那一年就变成美国公民了，但是他是在新竹出生的一出生就是美国公民，但是他后来10几年后放弃了赵一安是加拿大的，但在加拿大念书也是好几年的外国公民，那后来放弃了。这些人到底是赖清德要的人？因为你看外国，像俄国像美国这些人的外交，像中国的王毅苏俄的那个外交部长拉斯罗夫，让你印象很深刻的，都是老奸巨猾的老狐狸那我们这些是 little chicken， 在这些狐狸的眼中，我想他们其实连派上用场都没有了。你看我们邓丽君去到美国跟人家总理元首都派上用场，我们根本连门都走不进去。所以这个我是觉得有一点不安因为我年纪大了，看到年轻人这么受重用，我真的有一点害怕。我觉得也好啦，我觉得他们历练，反正副秘书长嘛，他还有委员嘛，台湾的未来可以历练了。副秘书长带。好了，我35不到30我就当立委了，40出头就当环保处长，那部长级有什么了不起所以今天国家搞得这么烂，乱扯了嘛！国家不是我的话，比现在更烂多了。来，郑浩兄，其实我相信这个给年轻人机会应该没有什么问题啦。那我们看像马英九总统任内，他也是拔擢年轻的发言人，总统府副秘书长罗志强39岁就担任总统府副秘书长。那他的继任者萧旭岑也是担任总统府副秘书长，也是40岁就当了。那你说他们在这之前有没有历练很丰富？马西汉嘛啦，老实讲，对于要拔擢年轻人的这些主管来说，他要看到的是你有没有这个潜力，你有没有这个拼劲。那这些经验历练，你说罗志祥在担任总统府副秘书长之前有什么样的历练？有他就当陈长文的这个助理嘛。就这个就是他真正的经验嘛。那有真的很严格的说是这个总统府相关的政治事务的经验嘛，也不算。那萧旭岑在担任总统府副秘书长之前是什么？他是做记者，那后来在之前也是做央广的这个副台长，但是那个时候也是30几岁就当上了央广的副台长。那你说在那之前他有没有非常这个丰富的这些相关的政治事务的娴熟呢？其实老实讲也还好。所以但是你说他们是日后的表现是不是
很厉害，我觉得蛮厉害的。我觉得你可以看得出来说，当时在拔擢他的人，确实有看得出他有一些特质，他有一些潜力。那我觉得，对于现在我们这些国安会的，就是国安会其实主要的工作是什么？就是总统的幕僚啦，就是说对总统在国际的事务上最重要的事件上面，这些人能够提供好的这个，不论是去办事也好，不论是去给予总统一些重要的这些情资。分析这些东西都是很重要。那你如果说现在这个整个布局看起来，也就是看得出来说，总统现在对于整个国际事务的掌握，需要这几个这个年轻有活力，而且相当具有这个国际这个沟通能力的人，能够来这边，然后帮助总统一起来度过接下来这个台湾在国际局势里面的难关。休息一下再回来。